一位高僧以禅定的姿态安详示寂，他的圆寂伴随着诸多奇特的现象。寺院旁边清澈的山溪，顷刻间化作乳白色的溪流，仿佛牛奶般缓缓流淌。寺院上空，壮丽的双彩虹横跨天际，神似连诗的云朵漂浮在空中，以及许多的七彩祥云，庄严而奇妙。弟子们亲眼目睹这一切，心中无比震撼，纷纷举起手机，将这难忘的瞬间记录下来。高僧的舍利随后被恭敬安放进特地修建的舍利塔中，供后人顶礼瞻仰。这位令人敬仰的高僧出生于1930年，他一出生便注定身份来历不凡。早在他出生之前，一位大德高僧在临终之际就交代清楚弟子们，自己将归来，会出生在德格县的一个地方，父亲叫多杰贡布，母亲叫佐旺措，而且会在马年降生。果然，在马年后的第6年，堪布阿格旺波带人前往寻找，但村里人说这一家早就搬走了。阿格旺波于是入定观想，看到他们已经迁到江达，于是他立刻赶去，终于在一户人家的羊圈旁找到了泽旺措一家。孩子的母亲讲述了一段奇异的经历，在怀孕时，她梦见一位菩萨踏着彩云而来，口里念着夏拉多吉。孩子出生时，天上出现五彩祥云和彩虹，帐篷光芒环绕。那时正是寒冷的冬天，可他们家门口竟然奇迹般开出了鲜花。这个孩子很特别，他在1岁多的时候常常哭闹着说，我要回家，这不是我的家。家里人没办法，只能带着他一路走一路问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他所谓的家。6岁那年，他在山上放牦牛，远远看到阿格旺波带人过来，便突然跑过去，一把抱住阿格旺波的大腿，大声说，我要跟你回去。那一刻，大家都明白了，这个孩子就是他们想要寻找的人。很快，他就通过了严格的认定考验，面对混在一起的法器，他毫不犹豫就能挑出他曾使用过的念珠与金刚灵杵。来到了自己曾经的寺院时，面对着数千间房舍，他竟径直走向自己曾住过的房间。最终，他被确认无误，并被赐予法名吉扎雪勒郎家。从小他就表现出过人的悟性，不用刻意学习就能读懂经典。20岁就成为了寺院的住持，此后几十年，他一直以慈悲和智慧教化众人。他从不把供养留给自己，而是全部用来建寺弘法。他亲自帮助兴建了30余座分寺，而自己却始终过着简朴清贫的生活。很多弟子说，只要见到他，心里就会涌起一种温暖和安定，好像烦恼一下子都消散了。他的存在本身就像一股安详的力量，让人感到幸福。